道22年一直不温不火，总是演坏女人，要凭这部戏火了。今天我们说的这个女孩，1981年6月3日出生于云南保山，是个地道的白族女孩。11岁是被送到云南艺术学校学习舞蹈，在13岁的时候独自到上海谢晋恒通明星学校学习表演，16岁就被上海戏剧学院表演系破格录取。这个女孩就是杨蓉，因为在明星学校学习表演，所以在15岁的时候就开始参演电影。第一个角色是《鸦片战争》里的一个小丫鬟，正式出道。杨蓉毕业后签约于正工作室，在校期间也是参演了很多的电视剧以及电影。至今为止，杨蓉共参演电视剧47部，电影6部，参演话剧14部，也算得上是高产的。但是却一直没有大红大紫，大部分都是参演错过女主的居多。当年的董洁凭借《幸福时光》一炮而红，但是实际上杨蓉才是最初选定的女主。不过当时张艺谋的人告知杨蓉的却是拍广告，因为杨蓉不喜欢拍广告，所以一口拒绝了，失去了这个绝佳的机会。不过娱乐圈中的事或佛也难说，目前正在热播的《沙海》虽然戏份不多，但是依然让杨蓉收获了不少的关注。很多网友都说本来是很不喜欢梁弯这个角色，但是却被他圈了粉，这是要火的节奏吗？他30多岁出演少女也是有些争议的，但是杨蓉自己却说是演少女角色也是市场需求，当下的影视市场环境让他不敢老去，主要是现在的剧本玛丽苏剧偏多。杨蓉虽然是高颜值高演技，但是却怎么都红不了的女星。杨蓉自己也说自己演戏的时候比较保守，至于为什么红不了，于正导演曾经说过，杨蓉太懒了，对功利心没有那么重，拍完戏就宅在家，有时候连经纪人都找不到他。出道这么多年，塑造了那么多的角色，但是却从来没有传出过绯闻，可以说是零绯闻女星。小编认为还有一个很大的可能，就是她不愿意被潜规则，所以就没有那么好的资源。她凭着自己的实力走到今天，